一系病命，欲未枯，厄运可悲邪。于时玄明告成，万物休息，穷阴和宁，寒微黑沈拔，阳光稀，群宝方稀，歌恶厌食，死气交缠，世面为末。夜始下，金标勃发，万窍号，地脉汤绝，大声发于空，而水波山。于斯时也，有火作烟，魔木自生，星星如血，炎火一灼，百坊尽赤，青烟闪闪，标卧雪，真云气以为霞，阴牙而娇弱，始极以下定，乃焚如以炬眉，跳直火中，明毛发，痛婆甜甜，狂呼气结，转侧张皇身，徒未绝，舒阳燕之腾高，古新风而一穴，既哀物之重开，遂生消而行灭，其千命于一瞬，指人事以长绝，发冤气之熏蒿，何由分而仗日，当午而迷方，扬沙砾之瓢极，一增败序，莫察叹泄，浮江而下，至于海绝，亦有美者善游，操舟神，死丧之危，从井有人，旋入渊，并未波沉，又或则因无门，投身极赖，知导水之必如，游入险而思计，挟鲸以奔，逝而终坠，逃浊之须臾，乃同归乎死地，积哀怨于台城，今爽而未立，初寒以家，目倦倦而游视，知天暑之府，应血以迎，自素强死之悲心，口言而已矣，其坟包之，漫患莫别，缓者如圈，破者如绝，积哀田峭，晒指湿结，皆离手之残形，俱谁贺而同穴，收然灰之一头，便焚于之白骨，呼呜哀哉，且夫众生成化，是云天长，妻奴还之，绝气寝床，以死为上，用灯明堂而臣，四位国商，思也无名，又非其命，天乎何辜，此冤痕，游魂归，居人心绝，脉泛湖江，江屋日堕天昏，凄凄鬼语，手哭谆谆，心齐明玉，唯血四肢相依，上腾哀而属，或举足之波，终胡翔而无主，悲夫从众有坎，太利有似，强饮强食，逢其气上群游之，而无畏腰碎，人逢其凶也邪，天其酷也邪，夫何畏而至于此极哉？选自四不从刊，本数学补遗，干三十五十二月乙卯日，停泊在仪征县近江面上的盐船发生火灾，共焚毁船只130艘，烧死和淹死1400多人。当时陈批转运出去的盐，由东驶自泰州，向西直达汉阳，几乎遍及半个中国而已，真正是控恶盐船网的水药精。这船只聚集，桅杆遮蔽天空，沿江远远望去，隐隐约约晚晨，但却在一个晚上同归于尽，死者都变成烧焦的肉钱，平白遭受如此巨的火灾，这能悲伤魔？当时冬将近，万物沉静，残冬岁尾阴气凝固，分外严寒，黑色的
云雾突然纷拥而至，夕阳早已西下。人们吃着晚饭，席间还击鼓歌唱，以为夕死神步步迫近，只会暗的脸色显示出凶兆。天色刚近黄昏，狂风起，万千孔穴响起耳的呼啸，江河水汹涌澎湃，可怕的声响震撼于旷野长空，巨像小山一样触水面。正在这时发生火灾，木船相摩擦起火，只星星点点烟红如血，大火一烧，百十条盐船一片赤焰，青紫色的浓烟滚滚，飞火之下的船坞就像是用沸水浇灌的雪堆，融化迅疾，火还将天上的云气蒸烤成红霞，背阴的崖岸也被烘焦，船只本是接在一起下锚停泊，因而统通烧毁成煤。船民纷纷奔窜于火中，火焰映照出他们的头发，他们痛苦万狂呼喊，直至身疲竭，或翻覆去，惊惶失措，可还未断气，忽然明的火焰再次升腾起，随着一阵新风吹过，重又发出烧灼的细响，即至烟灰尘雾消散，被烧的船民客子一齐身消积千余人命，在一瞬之间向人世永绝。这些屈死的鬼魂，冤气和合住肆意的凶气，遮掩日色，将到第二天中午，这股冤气就像迷失方向一样四处飘荡，以致飞沙走砾，被烧的碎衣片和破棉絮，以及烧焦的木渣碳屑，漂浮江面而下，至海绝。也有一些会游泳的人，他们平时操舟神，如今冒着死亡的威胁下水去救人，却被卷入水底，同样丧生殒命。还有些遇难者逃生无，被迫跳入极，明知下水一定被淹死，但还是冒险而希求得救。谁知波涛汹涌，势奔，这些人眼看快爬上岸，最终还是沉下去。他们逃脱被烧的厄运仅仅一刹那，却仍然同样难免一死。死难者心充满哀怨悲苦，冤魂必定会化作厉鬼时时作祟。十二天以后，死尸漂浮出寒的江面，他们仍斜瞪着眼睛而瞑目。当知道自己的亲人凭吊位浮而至，眼眶充满血水，似乎在倾诉性遭难的内心悲伤，即使能开口话，却能解他们的遗愿。死尸有的被烧的肢体全，有的被烧的模糊清，有的尸体全躯，有的尸体破损，或者七窍冲着尘埃，或者被折断的手指脱骨节。可叹这些尸体纵渗入棺椁，也是残缺全的，同一个墓穴知名性的冤鬼聚在一起，即使收一捧燃灰，也难以分辨是谁的白骨。啊呀，多么可悲呢！人生在世，能顺应自然归而死去，那才是正常的。比如妻子儿们四周环在病床上断气，又如因保卫国君而死，虽身首处，却能测公序得于明堂，而成为国牺牲的事。但这些遇难者却死得没有意义，和况又非善终。天哪，这些人有何罪过，
非得遭受这样的恨死冤屈呢？这些冤魂游荡归活着的亲人多么悲痛欲绝，他们捧着祭奠亡魂的酒食品正将洒，但天昏地暗，似闻鬼魂凄语，他们驻足江畔哀哭，亡难返，心希望能在阴曹的府同亲人相遇。而那些死者的敌亲子是相互搀扶着大放悲声，在上随时可，甚至有举足为此成江者终于的无子无孙的悲惨结局，多么可悲呢？这么多人埋葬在一处坟墓，日后将四季那死而无后者的词语，鬼魂呐，尽吃一些喝一些吧，凭着气味相投，你们互相结合吧，希望你们以群游之味重而要心妖作怪，到底是人逢其凶呢，亦或天有意失其酷呢？为魔会发生这悲惨至极点的事故呢？聂氏美出关与毕氏郎间，青红吉自杜峰而其朝发蒲板，细素延迟阴云蔽亏，时雨淋漓，自河以东与关内烧土逼向图为入战，原暗惨一批谷口之物，渠歌哀怨恍山阳之敌，日在西隅使斩皇军重责，并于运城西寺其移关七尺，枕书满切抚其银案，则阿之遗间尚存，披其围则城东之小史寄去，盖相如病废，今月而难全，昌谷呕心，终而始毁者也，犹复千级几案分批，手能书画之以止，此则杜鹃玉化，由正哀音至鸟将亡，既静语一气一世之物，身后之名者焉。福明公生则为迎薄患，死则为续衰轻，发德音玉子遗疾一世之身，欲成终始，闻之者动容，受之者遂记其犹待之魂，感恩而息，故反之照咸酸而冬止。又况公身近夭，尚有故人，元伯虽亡无死有他日传公封邑，免其遗孤封资嗣，亦甚是也。今仅上其诗集府共四大册，此君生平与及雅故维持同长，系谓及曰：与性早死，即今君定定，必乖于之旨去矣。其遗言谓之堕，今感折家诸末皆封送阁下，既与数家殿使东有事共山定之，及其所就已有足传，方乎古人无愧作者，唯稿草皆其手写，别无副本，子后尚望复其遗孤以为守则耳。即十九日以抵潼关，马上起宣选字四部从刊本洪江诗文集，自从过风渡，改成为骑马，早晨从蒲坂出发，傍晚在延迟住宿，阴云遮日，时雨猛急，从黄河以东进入山西地区，与潼关以内形势就稍有同，地势狭窄，巷街巷道艰险如走栈道，原野森险的暗淡凄凉，好似蒙上一层遮住谷口的迷雾，耳闻哀伤幽怨的歌谣，恍惚听到引起向秀感凯的山羊笛声。太阳西沉之际，
我才抵达运城西四世皇军重责的官就，看到他的妻尺衣冠满泻的书籍。我按着他的书桌，发现他写给阿母的遗书还在批开账。那个从故乡带的侍童已经去，他生前如同司马相如患消渴病，长月难以痊愈，又向昌谷苦饮呕心，到中的时候才感到后悔。还有那些经过他笑过的书籍，散的堆放在书桌上，到能动手书写的时候，他还用手指在书上画着。这正像杜鹃死，还在拼哀叫，鸷鸟将亡，还希望下强劲的翅膀。这就是丢弃一生事业、身后名声的人呀。我想尊贵的大人，您在黄仲则生前为他出钱捐官，死后还要周济他。那衰的母亲，您还表达有得长者之音，要刊刻他的遗嘱。一个韩氏的生前身后能这样善始善终的关怀备至，听到这种高尚为的人都会受感动，而受到您恩泽沾盖的人会刻骨铭心，想归于泰山的精魂会向西眺望以表示感恩。送遗骸返回普明经招展的，饱含满腹心酸向东进发。况且公盛逝世时，尚有故人探望，张元伯虽然亡故，却有生死交情的朋友送殡。今后大家必定会传送您的高峰后裔，并且免他的遗孤发扬这种封邑而祭祀他，这也是一件朽甚的事。现在呈上他所写的诗和府四大册，他平日与吉素有交易，但迟常有同。他曾经对我戏言，倘我性早死，以及经过你定定，一定会违背我的志趣。回想他的遗言，竟我潸然下。现在我赶草品评，把原稿都封送阁下，请您与恕安史东有事共同删定定稿。九，以他的成就已经足以传世，与古人相比，作为一个述作者是毫无愧色的。只是草稿都是他手写的，别无副本，刊刻后希望付给他的遗孤作为先人遗则永久。即十九日已抵潼关，在马上匆匆草就这封信，多国章游山记清运境山距浔阳彭蠡之会，环三面皆水也。凡大山得水，能敌其带以荡数之泽，而江湖之水吞吐一矿与海水，故并海诸山多壮郁，而山有余一之关。嘉庆时有八三月己卯，竟已是绝宫廷，伯左离根星子阴往游烟。是日往白望五峰，过小三峡，驻独对亭，正要顿文会堂。有桃一株，芳花；又芭蕉一株，芳卓。月初后，寻贯道西，钓台时绵场，又转达后山嵩山，千万位一横横五峰之路焉。新寺游三峡见，至欢喜亭，亭废道显甚，求是出房遗址，可得登寒婆。大风啸于背，游遂风止，潘泰已封东南望南昌城，以望彭泽，皆隔湖，湖光湛湛然。请之得如卷席，见影复请之至
胡之中，复请之，至胡软，而山族皆饮矣。使之云之杖自远至也。于是四山皆蓬蓬然，而大云千万成阵，起山后，相持逐步空中，是且雨，遂至。五峰而下，窥玉渊潭，气凄咸似。回望五峰，乃系日川，是相已复。反，宿于文惠堂。壬午，到万山寺，饮三分池。未抵秀峰寺所，即瀑布在天中。即即门，因西瞻青玉峡，祥地相逢，冠于景。求太白书堂，可得。反，宿秀峰寺。癸未，往瞻云，欲道绕白鹤关。炫至寺，观右军莫迟。西巡，卧醉时，时大于屋，当见水。途中访检济官，未往。反，宿秀峰寺，欲衣，为头陀。假身无雪鞋料雪，沙弥园大笑，排踏入，遂同上黄岩。侧足于文殊台，俯玩瀑布下注，尽其变。叩黄岩寺，此时寻瀑布原宿。汉阳峰，尽绝而止。复返宿秀峰寺。雪往瞻云，亦为头陀往九江。是也。大雨，在山中五日矣。已有小望瀑布，被谓雨石。出山五所，至神瀑，望瀑布一名。山苍艳一色，岩谷如削平。请之，相峰下白云已起，遂团团相衔。初，复请之，遍山皆团团然。复请之，则相与为一。山之腰皆掩之，其上下人苍艳一色，生平所谓睹也。夫云者，水之真，山之所泄也。尽故于是有所皆记之，而于云独记其诡辩，足以于性疫情如是，以遗后之好。是者焉。选自《四部备要》本《大云山房文稿》。译文：山处于浔阳江和鄱阳湖交汇的地方，围绕着它的三面都是水。凡是大山得到水的衬托，能抵得住它的气势，让它涌荡腾跃，就称得上气所中。而江河湖的水吞吐进出，平稳宽阔，与海水一样。所以靠海的山大多显得雄壮深沉，而山具有清逸动人的景致。嘉庆十八三月十二日，我因有事渡过鄱阳湖，泊船左离。十三日，船停靠在新子县境，于是前去游览。这一天前往白，眺望五峰，穿过小三峡，停住于独对亭，打开锁，在文惠堂止息。那有一棵桃树，桃花正开，右岸有一株芭蕉，蕉才刚刚抽出。月初以后，沿着灌道西，经过钓台石棉厂，转向右走到后山，成千上万棵松树和杉树向屋上的横那样横贯在五峰的山脚处。十四日，经由三峡涧，登上欢喜亭。亭子已经残坏，到非常危险。寻求是山房的遗址，没有能够找到。登上寒坡，大风在后面呼啸着，沿着通道吹。风停后，爬上太乙峰，向东南方遥望南昌城、斜远跳棚、泽县，都隔着鄱阳湖，
湖水清的闪烁着波光。过一会儿，地面就像收卷席子那样，由远而近渐次隐没。再过一会儿，暗影已移到湖面中央。再过一会儿，延伸到湖岸，然后山脚都看清。这才知道是云朵遮蔽天空，由远而。这时候四周围的山峰都一派云气腾涌的样子，而大块的浮云既齐，成群结队从山后涌起，互相兵士追逐，布满空中，看样儿将要下雨。这样就没到五峰而改下山，观看玉渊潭，在七贤寺小歇，回头望五峰，只细阳透过云层的空隙照射下，像是跟风鸾户相依靠着似的。回在文会堂住宿过夜。十五日走过万山寺，在三分池喝秀峰寺，还有一左右九望瀑布悬挂在半空中间。等进寺门，于是朝西面瞻望青玉峡，仔细的观望香峰，在井洗手寻求白的书堂，未能找，返回在秀峰寺内过夜。十日去瞻云峰，迂回取道绕过白鹤关，随即到归宗寺观赏王羲之的墨池。再往西去探访的陶渊明卧醉石，卧醉石比屋子还高大，正对着涧水。途中寻访简济观，但没有前去，返回住宿在秀峰寺，寓意为头陀。十七日，吴雪带着廖雪和小和尚圆，大声喧笑着推门直入。于是大家一起上黄岩峰，侧身点着脚步越过文殊台，俯身欣赏瀑布飞直下，一直望到看为止。登门求访黄岩寺，踩着石去探寻瀑布的源头，迎着汉阳峰向上到通才停下脚步，重又返回宿于秀峰寺。五雪去瞻云峰，而意为头陀去九江。这天夜下起大雨，算在山中已经五天。十八日早晨望瀑布，比下雨之前大一倍。出山五左右到神浦，望瀑布未清楚，山深沉沉的，一派浓郁的深青色，岩谷像用刀削过一般平直。一会儿香风下一白云袅袅上升，于是成团的白云户相衔接着出现。又一会儿满山都团团的云朵，再一会儿云团互相会合成为一体，山的半腰都被云围封住，而山腰以上和以下仍然是一色浓重的深青，这是我生平所从未到过的。云是水的象征，是山的气外泄的结果，所以我对于这次游览所经过的地方都只大体上记述一下，而唯独对于云特地记下它像这样的变幻奇巧，足以悦人心性，散合情心，以给以后的感兴趣者使招。谢南纲小传清韵境。谢南纲明知瑞县学生，平胜能至深，又喜与人舞，人亦必去，常非笑之。性独善诗，所居屋间土原皆颓矣，石壁门过者闻苦吟声而已。会都学使者按部斥其诗至四等，
非孝者亦大华。南纲岁，茫茫三十余而卒。八十三，曰：晋于嘉庆十一自南昌回县。十二月甲戌朔，大风寒。月一日，乙亥，早起自扫除，杜书一侧堕于驾，取视之，则南纲失也。有郎官谓之，叙叙言会府，以直去，既失谓之如何，复取视之。高岁古色，包运深远，寻其居，则近在城南，而南纲已于朔日死矣。南纲欲之穷呆言，故以于之好事为悲观于南纲所及以二，南纲能自通以死，必死后而使之。之何以则居庙堂，拥辉杰者之天下事耶？古之人居下则自修而求有，文居上则然恐世之失所，有以也夫。选自四部备要，本大云山房文稿。译文：谢南纲明之，是瑞县县学的深源。家很穷，能维持生计，有喜欢和人顶撞，人们也远远的避开去，常常讥讽嘲笑他。生性唯独擅长诗歌，所住的地方只有几间旧屋子，用土砌的矮墙都坍倒，门儿经常关。这经过的人只听到他苦心吟诗的声音而已。正逢上朝廷派出的提督学政巡查下属，对他的诗大加贬斥，在第四等，那些讥讽嘲笑的人是一片喧哗。南纲因而默默无闻的成三十多而死去的八十三岁。凭我在嘉庆十一从南昌回到瑞县，十二月初一刮大风，天气寒，过一天是初二日，我很早起床，自己打扫住处，有一本满是虫蛀的书从架上掉下，起一看，原是南纲的诗作，有郎中仪的官员为他作序，序言竟是些陈词调。我已经把书丢开在一旁，后又想到知诗究竟做得怎样，又重新拿翻看，格调高旷，风格古拙，色包含着深长的意境。忙打听他的住址，原此远就在城南，而南纲已在初一那天去世。南纲禁欲的顺势用的，然而像我这样一个闲多事初当个小官的，在南纲户籍所在的任职已经难。纲能自我介绍与我相而后死，一定要到死以后我才知道他，这又怎么能够责备那些在朝中官居要职或在一方执掌大权的人，天下的人才呢？古时候的人处于下层时，就自我修养，求被人所知；处于上层的未时，就忧心矣，唯恐世子得其所，这是有缘故的呢。始招闲情寄去，节选清赋。于一同治时，能张目对日，明察秋毫，渺小为物，必细察其文，故时有物外之趣。夏文臣思拟作群鹤无空，心之所向，则或千或百果，然鹤也昂首观之，相位之强。又闻于宿帐中，徐喷以烟，使其冲烟飞，名作青云白鹤观，果如鹤立云端，怡然称快。于土墙凹凸处，花台小草从杂处，常蹲其身，使与台齐，
定神系事，以从草位，以虫以为兽，以土立突者为丘，凹者为壑，神游其中，怡然自得。一日二虫斗草间，观之正浓，忽有庞然大物拔山道树而盖一虾蟒也，蛇一吐而二虫尽为所吞。于右方出神，觉哑然惊恐。神定，捉虾蟒，鞭食，驱之别院。常思之，二虫之斗，盖徒兼从也。古语云：兼尽，虫亦然耶？贪此生涯，为蚯蚓所哈，无俗乎羊曰：种能捉鸭，开口哈之。必欲偶试手，鸭颠其颈作吞噬，惊而大哭，传为语柄。此皆幼时闲情也。于扫墓山中，见有鸾纹可观之时，归与云商曰：用油灰叠宣舟石于白石盆，取色云也。本山黄石虽古朴，亦用油灰，则黄白相间，凿痕比相合。云曰：则石之顽者倒没，余灰痕处成尸身之干或色痛也。乃如其言，用宜兴摇长方盆，叠起一峰，偏于左而凸于右，被作横方纹，如云石法，缠沿凹凸，将石基须一角，用何种牵绊白平石。上之鸟俗呼云松，经营日乃成。至深秋，鸟蔓延满山，如藤枝悬石壁，花开正红色。白瓶亦透水大放，红白相间，神游其中，如登蓬岛。置之檐下，与云品题：此处宜设水阁，此处宜茅亭，此处宜凿字曰：花水之间，此可以居，此可以钓，此可以跳。胸中丘壑，将宜居者然。一系猫奴真实，自言而堕，盆与架请客遂之。余叹曰：即此小经营，上干造物计耶？人景有人办访，名章，字春山，善写松柏或梅菊，工书兼工铁笔。余寄居其家之萧爽，已有伴共五船东向，余居其三惠民风雨，可以远眺亭中木樨一株，清香撩人，有友香，地极幽静。宜居时有一仆一浴，并妾其小，仆能乘衣，浴能纺机。于是云秀浴机，仆则乘衣，以供薪水。余素爱客，小酌毕，云扇费之烹袍，瓜蔬鱼虾，一经云手，有意外味。同人之鱼平，每出帐头前，坐尽日序。余又好节，地无欠尘，且无拘束，闲放纵。诸君子如上之宴，自去自云则拔钗沽酒，动声色，美景放轻过。萧爽有四季，谈官宦升迁，公谢时事，八股时文，看牌直色，有饭必罚酒五斤，有四曲，慷慨豪爽，风韵借机，沉静缄默。长夏无事，考对未会，每会八人，每人各携轻浮二百，先拈阄的第一者为主考，官房别坐，第二者未腾亦就坐。余作举子，各于腾处取纸一条，盖用印章。主考出五七言各一，客相未现，构思准交投私语。
对旧后投入一匣，方许就坐。个人交卷壁，腾起匣，并一侧转成主考，以度训思。时对中取七言三，五言三。中取第一者即为后，任主考，第二者未腾。每人有取者罚钱二十文，取一者免罚十文，过线者被罚。一场主考的相前百文，一日可十场，积钱千文，九资大倡议。为云亦为官卷，准作而构思。杨卜凡谓于夫妇写载花小饮，神情却消。是夜月色颇佳，饮上粉墙，别有幽致。新兰最后新发曰：卜凡能为君写真，我能为花图饮。于笑曰：花饮能如人饮否？新兰取素纸铺于墙，即就饮，用墨浓淡涂之。日间取事，虽成画，而花消疏，自有月下之趣。云甚宝之，各有题咏。苏城有南园，园二处菜花黄时，苦无酒家小饮，协和而往，对花饮，书无异味。或亦就静谧饮者，或亦看花归饮者，终如对花热饮味快，众议未定。云笑曰：明日但各出帐头前，我自担火。众笑曰：众去。余问曰：青果自往乎？云曰：非也，妾室中卖魂顿者，其丹锅灶无备，何故之而往？妾先烹调端枕，到彼处再移下锅酒。余曰：酒菜故矣。伐烹具。云曰：携一砂罐去，以铁叉罐柄去其锅，悬于灶中，加柴火煎，一呼于鼓掌撑闪。街头有报信者，卖馄饨未夜，以百钱雇其单，约以明日午后报新。然允意明日看花者至，余告已故，众贤叹服。饭后同往，并待席殿。至南园，则应下团坐，先烹茗饮毕，然后暖酒烹肴。是时风和日变，地黄青山红秀，月阡陌，蝶蜂飞，人饮自醉。继而酒肴俱熟，坐得大嚼，单者颇俗，与同饮。游人知莫现为其想，杯盘及各以陶然，或坐或卧，或歌或笑。红日将颓，于思州，单者即为买米竹之果腹而归。云问曰：今日之游乎？众曰：非夫人之及此。大笑而散。选自人民文学出版社教典本《浮生记》。回想我童的时候，能够对着太阳张开眼睛，明察秋毫，到极小的东西，必定细细去观察它的纹，所以常常得到事物之外的趣味。夏日的蚊子声音像鸣，我心把它比作成群的仙鹤在天空飞翔。心这么想，成千成百的蚊子果然变成仙鹤。我抬起头看，脖子都硬。我又让蚊子在帐子面慢慢的吸口烟喷出，叫蚊子冲烟飞鸣，当作青云中的白鹤。观看，果然就像鹤立云端一样，人怡然称快。我又常在土墙凹凸的的方，或是花台小草丛杂的地方，蹲下身子，
与花台一般高，定神仔细观察。以虫草作为树，以小虫和蚂蚁作为野兽，以土突的作为山丘，凹的作为山谷，神游其中，怡然自得。有一天，倒有个小虫在草豆看的正高兴的时候，忽然有个庞然大物拔山倒树而，原是一只虾蟆蛇头一吐，个小虫就被它吞进去。我既小，正看得出神，觉吓得叫起，定定神，捉住这只虾蟆，鞭打十下，驱逐去别的院子。既大回想这件事，各小虫之所以相斗，大概是图奸从古话奸进，虫大概也如此吧。小时爱干这些事，被蚯蚓哈气，无语叫洋物喂种的小出拥捉纸鸭子，撑开鸭嘴哈气，一失手，鸭子摇着颈脖做出吞噬的样子，我惊骇大哭，一时传为笑柄。这都是同时候的闲情。我去山中扫墓，取有那种文好看的石子，回同云解伤宣周时用油灰叠起，放在白石盆，取它的色云。本山的黄石虽然古朴，要是也有油灰，放在白石盆则黄白相间，斧凿痕迹全，怎么办？云姐挑选直的石头捣碎沉默，沉尸身在油灰沾接处，干燥后颜色可能相同。照他的话，用宜兴长方窑盆叠起一封，左低右高，背作横方纹，仿泥云叠石法，山势高低险峻，像江的石基。空出一角，用何种铅半白平，石上种植鸟，俗呼云松。经营几天方才告成。到深秋时节，鸟蔓延满山，像藤那样悬挂在石壁上，花开的红彤彤的，白瓶也出，水面盛开，红白相间，神游其中，像是登上蓬莱仙岛，安置在檐下。与云姐品题，这是一设置水阁，这是一建茅亭，这是一凿自窖，花水之间，这可以居住，这可以垂钓，这可以眺望。二人胸中的丘壑，就像客将要住上去一样。一天夜间，知猫儿抢食，从屋檐摔下，盆与架顷刻粉碎。我叹道：这点小金银，难道触犯上天之忌吗？人静下。有人拜访，名章，字春山，善于画松柏梅菊，公书兼常篆刻。我寄居在他家的萧爽已有伴。这座共有五船，朝东我住三船。阴晴风雨，可以远眺。庭园有木樨一株，清香逗人。有香，地极幽静。移居的时候，有一男仆和一佣，佣还带他的小儿。男仆会做衣服，佣能纺机。于是云姐绣，佣纺机，男仆则做衣服，作为日常费用。我像好客，小饮必酒。云姐能做出花费多的菜肴、瓜蔬鱼虾，一经云姐的手，有意想到的风味。朋友知道我穷，每每出点酒钱，我这座近日续。我又爱清洁，地无围城，而且没有拘束，闲放纵。朋友们向上的燕子，自去自
云解总能筹措酒钱，动声色。美景轻放过。萧爽上有四季，谈官宦升迁，公署时事，八股时文，打牌直头。反这罚酒五斤。有四曲，慷慨豪爽，风韵借机，沉静缄默。长夏无事，作会考对对子。每会八人，每人各带200制钱。先研究的第一的，做主考，监督他人。第二名坐藤，也有座位。其余的坐举子，各于藤。处取纸一条，盖好印章。主考出题五七言各一，客相未现，只许战获。走构思，准交头接耳。对好后投入一个匣内，方许就坐。个人交卷完。B， 腾开匣，另抄一册，转成主考，杜绝徇私。十个对子中取七言三。五言三。中取第一的即为后任主考，第二位腾。每人有。取的罚钱20文，取一的免罚10文，超出时限的加倍罚。一场考下，主考的镶钱100文。一天可考10场，积钱千文，酒钱足够。云解家大。家公亦为官卷，准许就坐构思。杨卜凡为我夫妇画载花小影，神情必消。当夜月色很佳，花影爬上粉墙，别有幽致。王兴兰酒后兴致大发，卜凡能为你写真，我能为花图影。我笑道，花影能如人影吗？兴兰取张白纸铺在墙上，就着影用墨浓淡涂抹。第二天再看，虽成画，但花消疏，自有月下之趣。云解释如珍宝，个人都有题咏。苏城有南园，园各处所，菜花黄的时候，苦于没有酒家小饮药。是带酒何去，对花饮又疏无异味。有就近找个酒家的，有看好花回再饮的，但是终如对花热饮未快事。大家议定。云解笑道，明天大家只需带好酒钱，我自能担火。大家笑道，好。众人走。我问道，你果真自己带去？云解道，非也。我看室内卖馄饨的，担子锅灶全都齐备，何故他前往？我先烹调齐整，到那再一下锅酒。我酒菜四方，但是缺少烹的器具。云解带一只砂罐去，用铁插住罐柄，拿掉铁锅，把砂罐悬在灶中，加柴火煎。是很方吗？我拍手好。街头有个姓鲍的，卖馄饨味业花百文钱雇他的担子，约定明天午后。鲍欣然答应。明天看花的人都我告诉他们这个办法，一致叹服。午饭后出发，还带席店到南园选择。在阴下团坐，先主吃，然后暖起酒热起菜。那天风和日，遍地黄青山红袖，月阡陌，蝶蜂飞，人影自醉。酒酒暖菜热，坐得大嚼。挑馄饨单的人也俗，他一同饮酒。游人无羡慕我们想的别致，吃的杯盘急，
大家陶陶然的，或坐或卧，或歌或笑。红日将近，我想吃粥，挑担的就去买米煮起，吃得饱饱的回。云姐问道：今日之有乎？大家齐，是夫人之伴道瓦。大笑而散。钱伯成，季彭明氏，青梅岑，余为董文克工作，尽览其奏议。其任安徽巡抚，奏准彭明开山事。甚大致言与彭明相告捷者，皆于卖风水之，至有一百亩之山，保一官之土，弃典荒地可施。而彭明能功苦如淡于从山郡，人机可通之地，开种汉谷，以佐稻粮。人无贤名，地无疑，于策治可禁止，以其事端，于览其而视之。及于宣城，问诸乡人，皆言未开之山，土坚实固，草树茂密，腐积可二三寸，每天与从树至从至土时，时下滴沥成泉，其下水也缓，又水下而土随其下水缓，故低田受之未栽，而半月雨高田犹受其浸盖。今以金斧同其山，而以锄犁疏其土，一语未毕，沙石随下奔注贺建中，皆田屋可注水，必至挖田中乃止，即挖田竭而山田之水无际者，是未开茅之土，而并有谷之田，无税之庸，而即有税之户也。余亦闻其而视之，皆夫害之能全也久矣。由前之可以习事，由后之可以保，无失其而又至如董公之所忧，则无盖未得其数也。故计之以四夫习民事者，选自咸丰课本《博简山房全集》。我为董文克先生写记述其家世和生平的文章，看他的全部奏议。他在任安徽巡抚时，向皇帝上书奏请批准棚户农民开发山地的事情，非常者。大致意思是，和棚户农民互相攻击的人，都沉迷于风水迷信之，甚至有的用百亩的山地，保护一口棺材的土穴，违背典章制，荒废山地收成，因此可以照此时。而棚户农民能够在从山郡人机可到达的地方进艰苦的洞，吃粗而无味的食物，开山种植宜于旱地生长的庄稼，用辅助稻谷和小米的足，没有闲散的百姓，也没有获收成的土地，在册上非常有可以禁止，以免引起子。我看他的奏议，认为是对的。等到我到宣城问乡人关于棚户农民开山的事，都没有开过的山，土石坚固，草和树长得茂密，腐的树基聚集，可有二三寸厚。每到天雨，雨水从树上到腐上，再从腐到土石上，经过石缝一点一滴下滴，成为泉水。这种泉水往下比较缓慢，再加上水下去，山土根随着一起湿，水缓慢，所以地势低下的田地受到水也会造成水灾。而半个月下雨，高处的田地还能受到泉水的渗透和浇灌。现在用刀斧砍进山上的草木，用锄头和犁把疏松山上的土，
一场雨没有下完，沙河山石随着一起下去，奔进入山谷溪涧中，都填淤积，岂可以积水？最后到低凹的洼田中才停止。等到洼田干涸的时候，而山田的水也已没有。这是为开垦长五谷的土地而损害能生长时的田亩，有于那赋税的贫雇农而削弱纳税的地主。我听他们的法，认为也是对的。可何害能权也有已久，依从前一种法，可以致惹出事故，依从后一种法，可以保护农田的生产。如果既失去农田的意，而又至于像董公所担忧的，那么我还没有得到这样的办法，所以记下，以等待熟悉百姓事务的人。孙菊园有小盘古迹，青梅层，江府城，其西包山而止，于长求小盘古，至其地，土人或曰无有，为大竹蔽天，多奇曲折广狭如一，探之可穷。闻犬声，乃及复之，促人手舞豆米顷，底四曰归云堂。土田宽疏，居民以贵为业。四傍有草茎甚为难出之，乃坠大谷。四山皆大桂树，随山背驼，其养大鱼。空想内住，顷壳的他意，寂寥无声，而耳听长满渊水积烟，进山路而止。由寺至山，其中坑谷洼，井造银恶之。或曰宜避兵者，三十毛安，七十二团瓢，皆当其地。日且暮，乃登山寻城而归。明色下积，月光布其上，俯视万影魔荡于起伏波中。诸人皆曰，此万竹蔽天处也，所谓小盘古，待尽之。以同游者侯振廷就是，管君之马君相翻，欧生月安，地勤凡人选自咸丰课本《博简山房全集》。江府城，它的西面被山包围而止。我曾经去探访过小盘古，到那当地有的人却没有这地方，但万竹蔽天，其很多曲折广狭却相同，顺寻求也到尽头。忽听得犬吠声，急忙赶去，中人约摸走可以煮熟五豆米的时间，到一寺院叫归云堂。土田宽疏，居民以种桂树为职业。寺旁有一条小小草径，向南一伸，下垂大谷。四面山上都是大桂树，山岩崖倾斜，形象大波仰天。空想积住其中，咳嗽之声也能泄散，在寂寥无声中，耳边却常常听到嗡嗡嗡的声音。深潭中的积水一直灌注到山脚，从寺院朝走，走到山，山中的坑谷凹凹凸凸，像井灶那样高低相接。有人这是明代一避冰火之地，所谓三十毛庵，七十二团瓢，该是在这。到傍晚，于是登山寻城而归。这时暮色下密，月光遍布其上，低头看去，只万影荡漾，像鱼起伏于波中。同的人都，这是万竹蔽天的地方呀。
所谓小盘古，大概就是吧。同游的人有舅父侯振廷，朋友管之、马相藩、学生欧月安、弟弟秦，我共人姓姚，并没管计，清宫自珍。江宁之盘，苏州之邓卫，杭州之西溪，皆产煤。或曰煤以曲为美，直则无姿，以漆为美，正则无景，煤以疏为美，密则无态，故也。此文人画室心知其意，未可明照大号，以神天下之美也，又可以使天下之名。卓植山密除政以邀梅，并梅未业以求前也。梅之妻之书之躯，又非蠢蠢求前之名，能以其智慧也。有以文人画室孤僻之影，名告誉梅者，濯其正，养其旁条，山其密，邀其致之，除其直，遏其生气，以求众驾而将，这之梅皆病。文人画室之祸之至此哉。与构三百盆皆病者，无以完者。既弃之三日，乃视之，纵之，审之，毁其盆，悉埋于的，解其宗父，以武为其，必复之全之。与本非文人画室，甘受垢利，辟病梅之管以助之。呜呼！安得始与多暇日，又多闲田，以广注江、杭州、苏州之病梅，穷与生之光阴以梅也哉。选自中华书局排印本《龚自珍全集》。南京的盘，苏州的邓卫山，杭州的西溪，都产梅花。有人梅的枝干以弯曲为美，直的就没有姿态；以横斜为美，正的就没有景观；以稀疏为美，密的就没有风致。像都是这样的。对这个文人画室心明白他的意思，却于公开宣布大号召，用以横天下的梅树，又能叫天下的百姓去砍掉直的，削除密的，除去正的，以使梅树早死，并残为职业赚钱。梅枝的横斜、稀疏、弯曲，又是那些愚昧无知而止。想赚钱的人，能用他们的智慧做得到的。可有人将文人画室这种特有的嗜好引中，明白地告诉卖梅人，他们就砍掉端正的树干，养育他旁斜的枝条，剪削密枝，使他的嫩枝早死，除去他的直枝，压抑他的生机，用以求得高价。因而江苏、浙江的梅树都成病残，文人画室所造成的祸害竟然到这样严重的程度。我买三百盆都是病梅，没有一盆是完好的，我已为他们哭三天。于是发誓加以治，放开束缚，顺应他们的本性，毁掉栽种的盆，把他们都埋种在地，解开捆绑他们的宗绳，准备以武的期限，一定使他们恢本性，完整的生长。我本是文人画室，甘愿忍受辱骂，开设一个病梅馆贮藏这些病梅。哎，怎样才能让我得到多空闲的时间，又有多空闲的土地，用大的贮藏南京、杭州、苏州的病梅，尽我一生的时间治梅呢？邓乔斌，宋钦差大臣侯官公婿，清宫自珍。
钦差大臣、兵部尚书、都察院右都御史公祭必辞，不主事人和公自珍，则现三种决定义：三种旁义、三种答难义、一种归虚义。中国自语箕子矣，时或病重，自明初开矿400余载，未尝增盈。一厘金银近明初盈也。地中石，地上虚，假使于海，人是火患。遂曰：号银3-4千，况于海如此乎？此决定义无疑义。汉室五家以食妖，服妖占天下之变，鸦片焉则食妖也，其人并魂魄逆昼夜，其食者亦还手诛，犯者造者亦稳斗诛，兵丁食亦稳斗诛，此决定义无疑义。诛之可慎诛，可绝其源，绝其源则以惩兼明惩，有二惩，无五合以胜也。公筑澳门，据广州城远宜也。公以文臣孤入，宜其可乎？此宜以重兵自随，此正皇上班官房使节治水师宜也。此决定义无疑义。食妖宜绝矣，一并杜绝呢羽毛之志，杜之则蚕桑之众，木棉之众，蚕桑木棉之众则中国食，又凡钟表玻璃燕窝之属，月上都之少，而夺其所重者，皆至极之物也，宜皆杜之。此亦旁义，宜现使宜人喜澳门，许一宜以管一所，为护士之妻止，此又一旁意。火器以讲求金师火器营，甘中公川用之，知师于海否？广州有巧工能造火器否？胡宗宪图编有可约访用者否？宜下群意如代广周兵赴澳门，多带巧将以修整军器，此又一旁意。于是有儒生宋南者曰：中国时急于祸，习汉臣逃就义以相抵，故也四也，亦我护习祸而致时于也哉？此亦失之于开矿之朝，谓之病；失之于进营出海之朝，谓之病。时故第一，祸及第二。与箕子言如此矣。此一答难。于是有关宋南者曰：用呢与钟表燕窝玻璃睡江处，夫中国与夷人互视，大在其米，此外皆莫也。宜正告之曰：将关税定额，续请柬，未必蒙恩允，国家断断是却，官所入，审所损，系所益大，此又一答难。乃有迂旦书生宋南者，则过曰：为宽大而已，曰必无用兵而已。告之曰：行邦用重典，周公公训也。至于用兵，彼之用兵，此屈之非角之也，此守海口，防我进，许其入，非与彼战于海，战于鱼黄也。伏波将军则进水，非船将军，非横海将军也。况可追，此无可追，取逞夷人及奸民久的正典型，非有大兵阵之源也之事，古人于开边信之笔也哉？此有一答难。以上三难，宋南者皆天下侠华游而冒未成于桌者也。月中。
有之，木客中有之，游客中有之，商孤中有之，恐绅士中未必无之矣。意敬百公此慈心未被所动，犹疑万一，此千载之一时，世机一跌，敢言之矣，敢言之矣。古奉使之诗曰：忧心悄悄，匍匐旷翠，悄悄者何也？虑常事也，虑窥伺也，虑亵言也。匍匐左右亲近之人，皆大敌也。匍匐且忧形于色，而有旷翠之容，无非扬之意，则善于奉使之志也。阁下其意此诗，何谓意归虚意也？曰：我与公曰，其公以其齐，使中国十八营驾平，务实，人心定，而后归报我皇上。书曰：射之有志，我之言，公之古矣。选自上海人民出版社排印本《公自珍全集》。钦差大臣、兵部尚书、都察院右都御史公已经面辞皇上，不主事人。和公自珍于是奉献上三项确定性的意，三项附属性的意，三项答辩性的意，以及一项归结性的意。中国自从夏禹、箕子以，对于农业生产和货币通者是并重的。从明朝初期开采银矿四百多，未曾增多过一厘银子，现今所用的白银都是明初就有的银。地下的银矿是实实在在的，但在世上通的白银却有限得很，即使外的话，由于人为的事故和自然的灾害，美也大约要损耗银子三四千，何况又这样大的出海外，这是确定性的意，容有丝毫的疑问。汉代的五家把在食物和服饰上出现的怪情况称作食妖、服妖，通过他们判断天下即将发生的灾变。鸦片烟就是食妖，吸食的人病入魂魄，颠倒昼夜。对于吸食鸦片的人，应当处以绞刑的严厉惩罚；贩卖、制造鸦片的人，应当处以砍头的严厉惩罚；士兵吸食鸦片，也应当处以砍头的严厉惩罚。这是确定性的意，容丝毫的疑问。对于上述这些人，既尽可杜绝鸦片的缘，要杜绝他的缘，那洛阳人会心怀满，内地的坏人也会心怀满。有这种对禁烟心怀满的人，没有武的后盾，又怎么能够取得胜呢？您进驻澳门、广州、陈远，那是洋人群集的地方。您以文官之身孤身深入洋人的巢穴，这难道能吗？这一去应当多带军队跟随着自己，这正是皇上颁发大印让您指挥水军的含义所在。这是确定性的意，容丝毫的疑问。吸食鸦片烟应当禁绝，还应当同时杜绝尼龙与毛制品的输入。杜绝这些，国内丝绸的收入就会增加，棉花的收入就会增加，丝绸、棉花的收入增加，国家的经济就富足。再有凡是钟表、玻璃、燕窝之的东西，只能取悦京都的纨绔子弟，从而夺去他们所看重的货币，所以全都是急需的物品，应当一并杜绝。这是一项附属性的意，应当强制期限较阳
人搬迁到澳门去，许下一名，至宝商管一所，作为从事商业活动时供外国人居住的地方。这又是一项附属性的义。枪炮武器应当求精。京师火器营甘坚攻伐川时曾经使用过，知师用在海防上难是否方。广州有没有能够制造枪炮的能工巧匠？胡宗宪的筹海图编有。没有一些可在大体上仿造制用的地方，应当布置下去让部署员们讨。如果带广州的军队去澳门，要多带能干的工匠，以修保养军器。这又是一项附属性的义。于是有儒生表示反对，中国农业问题要比货币问题急迫。班用东汉大臣陶的旧意境对抗，陶的旧是错，种法表面也好像是差多，然而我难道护习货币是治农业问题于固魔？儒生这种意用在开矿的代可以是中时病，用在当今禁止白银外的时期是何时宜？农业生产固然是八政中的第一件，而货币即紧跟着排在第二位，夏禹、箕子都是这样的法。这是一项答辩性的义。于是又有管关税的官员提出非议，让泥溶、钟表、燕窝、玻璃这物品进口，关税就会短少。到中国和外国人做买卖，最能得到好处的是在于购买对方的米，其余的都是无足轻重的。应当正告他们即将要把关税定额续续的请求减低下，这未必得到皇上的允准。国家绝对单纯依赖关税的收入，况且这样做损失细微而收益巨大。这又是一项答辩性的义。这样还有一些迂腐荒唐的书生会反对，所得过是要对洋人宽大，一定要使用五这一话吧。我们回答他们，惩罚做的邦国必须使用重法，这是周公传世的训诲。至于用兵与地上的打仗同，这是驱逐敌人，并是围歼敌人，这是守住海口，保卫海疆，许敌入侵，并是和敌人在海上作战，在船上交锋，是像伏波将军那样在近海活动，而是像船将军、横海将军那样跨海出征。何况在地上作战可以追击，而像这样在近海防卫就谈上追击，只需逮捕那些心怀谋的洋人和坏人，就地正法，并没有动用庞大的军队在野外排开正式作战的事，怎么能同时上在地上挑起边界冲突的子相提并举呢？这又是一项答辩性的义。提出上两三项反对言的，都是社会上兼具招摇撞骗，而表面上装作成持重的人。广东的关中有这样的人，穆中有这样的人，客中有这样的人，商中有这样的人，恐怕绅士中也未必没有这样的人。应当一警摆您前去禁烟的这次动，这种决心如果被这些人所动摇，哪怕有一点犹豫疑惑，那么在这千载难逢的时机，机会一错失，后果就堪设想，堪设想。古代写奉命出使的诗道：我心充满忧虑，
惴惴安，就随从。我的夫也憔悴堪，惴惴安的是魔呢？就是担心有人从旁左右。耿祖的常事，担心有人窥测动静，伺机求惩，担心有人甚失言或泄机密。您的随从左右心腹之人，都可能是您的大敌呢。如果随从人员都显得忧心忡忡，有憔悴的面容而毫无得意忘形的神色，那么就可以是奉命出使做道家。您请认真会这首诗吧。魔是归结性的意呢？那就是我同您约定，期望您用各诊的时间，使国内十八的银价平稳，物充实，人心安定，然后回到朝廷报告我皇上。上书犹如射箭那样有准确的目标。我的话是您将要达到的目的呀。使召官拔油画记，清薛浮尘。光绪十春闰二月甲子，于游八人馆。所至人，西访生人。形体态，发肤颜色，长短风急，无必消。自王公倾向以致公一杂。凡有名者，往往向于馆。或卧卧，或坐或俯，或笑或哭，或饮或搏。昼视之，无精卫生人者，余即叹其技之奇妙。译者称昔人绝技，游墨于油画，何持往油画院，一观普法交战图乎？其法为一大环室，以巨浮悬之四壁，由屋顶放光明入室。人在室中，极目四望，则城堡、钢銮、溪涧、树、森然布、军人马杂踏，驰者、伏者、奔者、追者、开枪者、燃炮者、牵大旗者、挽炮者，落异乡属。每一具弹堕的，则火光迸，烟焰弥漫，其被轰击者，则断臂为或前旗，或者其缘。而军事之折臂断足，血阴地，眼仰江浦者，人目忍睹。仰视天，则明月斜挂，云霞掩映，俯视的，则草如茵，川原无际。己自移身外籍战场，而忘其在一室中者，待以守门之，使之其为弊也，化也，皆患也。余闻法人好胜，何以自会败，人丧气此。译者曰：所以招窘借积重愤，图报也，则其一生长矣。夫普法之战，迄今虽未成绩，而其事性而有真。然者此话果真邪？幻邪？幻者而同于真邪，真者而同于幻邪，思二者盖皆有之。选自《雍安全集》。光绪十春闰二月甲子日，我游览八人馆，看到所塑造的人全都仿照活人的样子，那形体神态，头发肤色，高矮胖瘦，没有完全相像的。从达官贵族以至公益家和各个业的人，凡是有名气的，每每在馆下巷，有的站着，有的躺着，有的坐着，有的弯着腰，有的笑，有的哭，有的在喝酒，有的在博戏，猛然一看，没有惊叹像是活人似的。我再三赞叹制作人技术的奇妙，翻译人员西方人绝妙的技艺，尤其没有超过油画的。宁贺马上到油画院去，
看一下普法交战图呢？那幅画的展出方法是在一间又大又圆的房屋，把巨大的画幅悬挂在四面墙壁上，从屋顶上放光线进入室内。人在房屋，放眼四望，就可以看城堡、山岗、溪、树，密集的分布排着，敌我军的人马分拥挤，驱马兵士的，卧倒在的，逃跑的，追击的，开枪的，点炮的，拔大旗的，炮的，续断。每当一颗巨大的炮弹的，就刻火光迸射，烟火弥漫，那些遭到炮击的地方就断壁破，有的熏黑房屋，有的烧红围墙，而士兵们折臂断腿，血成河染红地面，仰着趴着的死伤士兵，实在叫人忍心看。抬头看看天空，明的月斜挂，云彩衬拖着；低头看看地面，草就像地毯，广阔的平野一望无际，几乎自己怀疑身外就是战场，而忘记自己是在一间屋子似的。等到用手去摸摸它，才知道那原是墙壁，是油画，都是画出的。我听法国人好胜，为磨自己偏要画打败仗的情景，叫人看这样丧气。翻译人员，这是用招式明白的见解，激发群众的义愤图谋报哪，这样它的意义就很深远。普世王国和法国的战争到现在虽然已成为过去的事，而那一事件是却早而有根据的。然而这幅油画果然是真的呢，还是假的？是虚构的话，符合于真实的事呢？还是真实的事与虚构的话相同呢？这种情况大概是都存在的。曹旭，相关资源加到我的最爱，添加相关资源，纪超山梅花情书，夏荣博同声，是古是也，隐于七夕，与雨辰起事，高校同买周访之，约寻梅于超山，游溪上小舟，寻浅濑至超山之沿岸，以梅花许尊至湘海，观送梅，梅深半枯，侧水刺，骨干截曲，台盘其身，齿作假酒，台色换味同青，旁石榆树，荣伯言皆名产业，景物期暗无可计，于然将返。荣伯岛于过唐御前祠下，花乃大盛，纵横交纠，玉雪一色，不无高下，言眉的镜远复路，镜眼悲驼，从分机稿弥满山谷，几次使出梅窝，因松对下闻溪声，渔船已停赖上矣，鱼已不船，人已水沿溪，尽是相止也，是晚人归七夕。驰名复以小舟绕出山南，花亦多于山野水古木鸟，至意小径其出为八九道，抵梅而进，至甘源关，关所谓水者，潭水清冽，怪石起水上，水覆壁而止，石豁峡，因惨潭石脉直接旱，汉居关右偏三十余级，级口深咬成黑钟，有风水荡极之声。同游陈济湖，敌兄弟若管入，进而出潭之右偏，捐海云三大字，
宋肇清献笔也。寻丁有宣父子石像，以包诗节有隐隐可。荣伯犯我关中，于举觞叹息，以生平所梅花，贤如此之多且甚也。荣伯言：冬雪季后，花易奇，果于兮兮。然兮兮于至，君师梅后。今旦作超山梅花记，一记荣伯，一记于有臣受辞于福州。受辞亦是梅者也。选自木刻本，为文集。夏荣伯是个酷爱古代文物的人，隐居于七夕。我和陈启士、高孝同、顾传拜访他，相约一起去超山探梅观花。我们在小溪上换乘小船，顺着浅浅的游沙石上淌的溪水驶至超山面，沿岸已能到梅花。再过约一的光景，沿着溪边小至湘海，观赏著名的宋梅。梅树已经半枯，斜于水边。苍古桌的枝干曲折多姿，树身密布青苔，排齐整的有如鱼一样。因为待久远，青苔全变成青铜色。宋梅旁边还有十几棵梅树，荣伯告诉都是明代之物。我四周景物因而无甚光彩，犹兴味。然而准备回返，荣伯却着我向前走过唐玉前祠，方梅花尽放之盛况。梅树纵横交错，一片雪白，高低山坡，遍植密布。大家漫步于梅雪海，梅花香气馥郁，弥漫山，犹如重重叠叠的素卷堆积山谷。大约走近似的才出梅窝，但郁郁苍苍的松树排成山下，可闻小溪的水深。原我们乘坐的小山板已经停在水面上，我们在岸上走，船工泛舟。水上大家分别沿着小溪走，呆小走到头正好相逢。当天晚上我们仍然返回七夕。第二天拂晓，我们仍旧乘小山板绕到超山南面，这的梅花多于山。溪水阔为远，古树枝浓密，岸边的小叉开位八九道，延伸至梅树边。我们到甘源观，观那个水中潭水清澈底，形奇特的石头雾水面，潭水浸润石根而止。那些奇石作破缺开，上面长满暗色的青苔。从石头的纹脉络看，本与汉同为一体。汉靠近甘源观而偏右，爬过三十几级石阶，到达口，一片幽暗深沉之中，为文风水荡极之深。一起游玩的陈继湖、陈迪兄弟点燃火把进入中，没有走到底返回。潭水偏右的地方，岩石上镌刻着海云三个大字，那是宋代书法家赵昪的手笔。在寻找丁有轩父子的石像，却已斑驳脱，只有石碑上的诗还隐约可荣伯在甘源观请我吃午饭，我有举杯赞叹矣，因为我平生所过的梅花却没有这的茂密繁盛。但荣伯却对我待冬雪过后，此间的梅花越发其清绝，远较观梅胜地西西未胜。西西我亦曾去过次，可惜都未逢梅花盛开的时节。如今只有作一篇《超山梅花记》，一纸写与荣伯，
一纸寄给我福州的朋友陈寿慈。寿慈也是一个酷爱梅花的人呐、啊。聂世美、胡之瑜、亲书。原文：子绰名于湖滨之寺，从碧窗，湖水皆岸碧如染，小鱼百会齐。下细嚼豆腐拓之，群鱼真蝶，然随蝶随事，继而存者，三四余焉。再拓之，坠坠风草之上，食矣。使谓鱼之事者皆宝也。寻帐之外，水文攒动，真蝶他物如故。鱼方物，钓者将下钩，必先投食以引之。鱼徒食而并吞钩，久乃之。凡下食者皆将有钩矣。然则明之叟，独无钩乎？及其甚下食之时而去，知其能脱钩而逝者几何也？选自木刻本《魏文集》。身坐在西湖边上的馆喝，四垂的条遮蔽着窗口，一汪湖水。深舱壁犹如染过一般，百余条小鱼正汇聚在窗下的水面。他就试着将肉干嚼碎，朝水面拓去，借以取。鱼儿纷纷争着抢食。然而一边争食，一边又游开，一直觅食而走的，只过三四条而已。深在嚼食拓下，碎肉沉入水底，粘结在茭白根上，鱼也在去食它。深起先以为鱼的去是因为都吃饱的缘故，可是窗一丈左右的地方，水面泛起一圈圈衣住的晃动着，那些小鱼如先前一样又在争食其他东西。深顿时想到，钓鱼的人在垂下鱼钩之际，必定先以鱼饵为引诱鱼，而要想吃时，同时吞下钓钩。时间久，鱼儿知道凡是有饵食的方多半有钓钩。然而那名汇聚之所，难道没有别一种钓钩魔？如果趁着他人频频下食的时机而及时逃走，能够脱钩而远逸他方的又能有几个人呢？聂世美、邹荣传、清张炳。邹荣，字威，四川巴人，父某商陇熟监知书，荣少慧敏。十二，宋，九经、史记、汉书皆上口，父以科甲骑之，军服玉石喜雕刻，父折绑痴至血，然越重爱。荣稍长，从成都记文学，与人言指天画地，非尧舜，薄周孔，摩所蔽。记文句并之父，就日本学时时期矣。与同学扭勇建归社中国协会，未就学二岁。军学生监督姚甲有兼司事，荣携五人排踏入其邸中，绑夹时持剪刀断其便发视觉，前归上海，与张炳于爱国学社。是时社身多习英籍，与荣调之曰：诸君堪为人耳。社身皆欲殴之。广州大葬逢静如，故入英籍籍，方设国民议政厅于上海，招荣。荣结静如曰：英籍人，此国民者，中国民邪？英籍国民邪？静如惭，事中请。荣既明习国史，学于祭文，复通晓文，不拘及足如愁愁，乃草革命军
已病满周。自与过遣，就禀求修士。禀曰：感恒，明当如是。续而克之。会遣江苏候补道于民政检察革命党事江逮爱。国学社教习无跳。跳故既荣丙又幸托获执意民政自归且以革。命君进。民政缓跳跳意遂民不荣丙。荣在狱日就丙经。一时时讲佛典丙意。因民入政受之曰：学此可以解三之忧矣。民欲绝荣丙皆伐作。昔人欲求无荣平又淡。卖饭饱亦愤饥内热搜高。丙谓荣曰：子素是深色又未尽。今梦寐而水自出宜成分自摄持者至春当病温。明正月即果发体温温大热但郁昧又懊烦冤得卧夜半独语骂人彼淡皆丙知其病少阴也得中宫晋黄阿胶鸡子黄汤病日已矣则告狱卒长请自卫持卖书汤药服许请召日本医服许病死。十日二月二十九日夜半猝于狱中二十已矣。节朝日加祀丙往府。其师牧民。内外华言西医受贿下毒药之。宜能明。然西医是。欲求治为鉴凡病者皆安坐待命勿与药。欲求五百遂与死者一百。十人。荣即始发而医之其具彼日久病能已者故予以热病常药。亦下毒之次也。荣促之遂日本与西亚使臣。选自太严文。邹荣自威四川巴县人。傅某往于甘肃四川之间做生意。有一点文化。邹荣少时聪慧敏捷十二岁时诵经书史记汉。书都能背得出。父亲希望他加科举考试邹荣愿意却时常喜欢。雕刻父亲大。常用竹板打得他血然而心家疼爱他。邹荣青少时在重庆经学院就学于译文。与人讲话慷慨激昂指斥尧舜。鄙视周公孔子毫无顾忌。译文十分害怕斥退他。父亲一定要他去日本书。这一邹荣十七岁。在日本他与同学扭勇建筹建中国协会。没有成功。二英军学生监督姚文甫与人通奸邹荣同五个同学。推门进入他的官邸扇他十记耳光拿剪刀剪他的辫子。事情被发。绝后邹荣就暗地回到上海与张炳在爱国学社中会。这时学社的学生都在学习英语邹荣讥笑他们各位简直要成为商人。学社的学生大想痛打他一顿。广州洋人买办冯静茹过去加入英国籍。刚在上海设国民议政厅招收邹荣邹荣则问冯静茹你是英国人这个国民议政厅是中国人的还是英国人的冯静茹羞惭万分事情只得中途停止邹荣已经熟悉国史
又求学于译文，通晓文解字以及文字学。他痛恨族旧像仇敌，于是撰写《革命军》，以号召推翻清廷。自己感到语言过于浅显，直请求张炳加以修饰。炳为鼓动一般群众，正应该这样，并写序言刻印出。正好这时清政府派遣江苏后捕到于民政去查究革命党准备逮捕爱国学社的教员吴跳。吴跳一向憎恨邹容、张炳，这次又希望免遭逮捕，于是径直到民政那自首，并且送去《革命军》一书。民政暂追究吴跳，吴跳逃跑，于是民政严顺地逮捕邹容和张炳。邹容在狱中每天跟张炳一起研究佛经，也经常讲佛家典籍。张炳向他传授英明入正，懂这本书可以解除三的忧愁。第二，判决书下达，邹容、炳都被判徒刑。外国人对待囚犯非常凶狠，邹容愤愤平，又因麦片饭吃饱加愤激，以至底热一惊。炳对邹容：你一向好声色，又没有接近性，如今做梦而今夜出，应当压抑份自我控制，这样到春天就会得病死去。第二正月，疾病果然发作，体内低烧，只想睡觉，加上痛恨愁烦，难以入睡，半夜梦中骂人，到天又全记得。秉知他病在阴亏，想到自己懂得中医，只有给他服用黄、阿胶、鸡蛋黄配制的汤药，疾病才能一天天痊愈。就请求监狱族长自己为邹容脉诊断开药方，答应，又请求叫日本医生，也答应。邹容病40天，2月29日半夜在狱中死去，才21岁。第二天10点钟左右，秉前去抚摸他的尸体，眼睛闭。当时监狱内外哗然，都外国医生受贿下药毒死邹容，这警示猜疑无法查明。然而外国医生拿囚犯当人，凡是生病的都让他们安坐等死，给药狱囚500人，每因受虐待饥寒发病而死的有110人。邹容得病之初，医生并知他的病情严重，等到日子一长，病情已非常明显，只给他服用一般的退热药，这仅次于用毒人。邹容去世的当日，本和沙俄签订合约，冯海荣、冯婉珍甚因人于卸庄清徐科，咸丰更深因法军自海入侵，经骚然。据元明元时，有村曰谢庄，还村居者皆户中有人冯三宝者，经济基婉珍19，资容妙曼，自幼好无数，习无精。是谢庄半团以三宝勇而多义，推未尝住石寨土宝于要爱，数至曰谢庄团逢一日晌午谍报敌旗至，炫一白球都印簇约100人，因将也驰而前。三宝借团众装药实弹，吴望发曰此竟敌也，中而轻发，荼蘼弹药，无益无事，甚之时敌军已进寨，枪声然，
寨中人全服少动。继而敌一耳，三宝。敌士可乘，即挥至，曰：“开火！”开火者，军中发枪之号也。于是众枪齐发，敌人分堕如。及敌枪在即，寨中人又勿服矣，盖及寨墙未毕也。攻一时，敌退，三宝亦自喜。婉贞独凄然曰：“小敌去，大敌已。”射以炮至，无村积粉乎？三宝屈然曰：“何以为计？”婉贞曰：“昔人常火器而短计击，火器袭远，计击向战。吾村时皆平原，而与之尽火器，其何能胜？莫如以吾所长，攻敌所短。”操刀携盾，挠尽至极角。天之性，或能免乎？三宝曰：“昔吾村之众，今计击者过百人，已屈百人，投身大敌，与之扑斗，何以孤羊投群？小子无多谈。”婉贞为叹曰：“吾村亡吾日矣。吾必尽吾以整吾村。整吾村，即以慰吾父。”于是即谢庄少之经计击者而召之曰：“与其坐而待亡，孰起而整之？诸君无义则已，诸君而有义，瞻于马首可也。”众皆感愤。婉贞于是诸少结束而出，皆悬衣白刃，飘疾如猿猴。去村似有僧，因役蔽日，服焉。未几，敌兵果于炮至，盖五百人也。携刃奋起，众袭之。敌出役，大惊扰，以枪上刀相搏击，而结猛至中伏歹。婉贞挥刀奋斫，所当无披靡，敌乃分退。婉贞大呼曰：“诸君，敌人远，吾欲以火器困吾也。”及逐伏尸。于是众人皆挠之，彼此错杂纷纭斗，敌枪中能发。日暮，所及者无虑百十人。敌弃炮仓黄遁，卸庄遂安。选自中华书局排印本《清败抄战事》。咸丰时，英法军从海入侵，京城骚动安。元明元时，有个村子叫谢庄，全村住的都是户，其中有个山东人名叫冯三宝的，精通武术。他的儿婉贞19岁，长得非常飘，从小爱好武术，学习过的武艺没有精通的。这一谢庄办起团，因为冯三宝勇敢而又会多种武艺，被推荐为首。三宝带民团在险要的地方筑起石寨和土堡，竖起一面旗帜，写着“谢庄团冯”。一天中午，侦查人员报告敌人的骑兵到，一会儿一个白人头目，这大约100名印兵，那个英国军官飞马冲在前面。三宝提醒大家装好火药，推上子弹要射。这是一支强敌，孤打中而轻发射，白白的耗费弹药，对我们的事情没好处，要谨慎对付。这时敌人已经逼近石寨，枪声。石寨中的人全屈身子伏在地上，丝毫动。九，敌人越近，三宝看敌人正是有机可乘，忙挥动旗帜喊道：“开火！”开火这话
是军中发枪射击的信号。于是大家一起放枪，敌人像一样纷纷马。等到敌人开枪还击，实寨的人们又迅速埋伏好，这是借寨墙做掩护。攻打一些时候，敌人退走。冯三宝自己也很高兴，唯独婉珍忧愁的小股敌人退走，大批敌人就要。假如他们带着炮，我们村庄就变成粉末吗？三宝吃惊的，用魔作为对策。婉珍，西洋人擅长用火药武器而善于武术。火药武器适合于攻打远处，武术适合于巷战。我们村子周围时都是平原，却和他们拼枪炮，那怎么能取胜？如用我们的长处去攻打敌人的短处，拿着刀，带着盾，像猿猴那样敏捷的前进，如鸷鸟一般勇猛的进攻，托天的福，也许能免遭灾祸呢。三宝，把我们全村的群众都算在一起，精通武术的也过百个人，拿很少的百个人投身于强敌，与他们搏斗，这跟把一只羊扔到群友魔童小孩家要多。婉珍低声叹息，我们村子很快就要被毁灭，我一定要尽拯救我们的村子，拯救我们村子，也就保卫我的父亲。于是召集谢庄少中精通武术的，动员他们，与其坐着等死，哪如奋起拯救我们村庄。各位兄弟姐妹，倘没有这个想法那就算，各位如果有这个想法，那只要按我的指挥是就。大家听都很感动振奋。冯婉珍于是少们整好装束出发，他们都穿着黑色的衣服，拿着雪的钢刀，清洁的像猿猴似的。村子四远有一片森，树荫浓密，遮住太阳，他们就埋伏在那。没有多久，敌人果然抬着大炮，大约有500人。冯婉珍拔刀奋身跃起，大家袭击敌人。敌人出乎意外，非常惊恐慌，用枪上的刀跟谢庄少进搏斗，但清洁勇猛到底比上谢庄人。冯婉珍挥刀奋砍，和他对战的没有被击败的，敌人于是纷纷败退。冯婉珍大声喊道，各位兄弟姐妹，敌人避开我们远去，试想用枪炮使我们陷于困境，赶快追击，要失去战机。于是大家竭尽全拦截敌人，敌我双方交错混合在一起，互相搏斗，敌人的枪炮始终能发射。到傍晚，被死的敌人大约有100多人，敌人扔下大炮，慌慌张张的逃跑。谢庄于是平安无事，宋兴昌少中国清启超，日本人之称我中国也，一则曰大帝国，再则曰大帝国是语也，盖习亦欧西人之言也。呜呼，我中国其国大矣乎？任公曰，是何言？是何言？吾心目中有一少中国在，欲言国之少，请先言人之少。人常思既往，少人常思将。为思既往也，故生心；为思将也，故生希望心。
为也，故保守。为希望也，故进取。为保守也，故永救。为进取也，故日新。为思既往也。世事皆其所以经者，故为之兆。为思将也，世事皆其所未经者，故常感破格。人常多忧虑，少人常好。为多忧也，故灰心。为也，故慎气。为灰心也，故怯懦。为慎气也，故豪壮。为怯懦也，故苟且。为豪壮也，故冒险。为苟且也，故能灭世界。为冒险也，故能造世界。人常厌世，少人常喜事。为厌世也，故常觉一事无可畏者，为好事也，故常觉一事无可畏者。人如夕照，少人如朝阳。人如吉牛，少人如如虎。人如僧，少人如侠。人如字典，人如戏文。人如鸦片烟，少人如泼的酒。人如别心之陨石，少人如大洋海之珊瑚岛。人如埃及沙漠之字塔，少人如西比亚之铁。人如秋后之，少人如春前之草。人如死海之诸位，则少人如长江之初发源。此人与少人性格痛之大也。任公曰：人固有之，国亦宜然。任公曰：伤哉，大也。浔阳江头琵琶赋，当明月绕船，风瑟瑟。清寒雨铁，似梦非梦之时，追想阳城中春花秋月之佳趣。西宫南内，白发宫娥，一灯如岁，三五对坐，谈开元天宝间一事，普霓裳羽衣曲。清门众瓜人，左对如人，故如子一侯门四海诸杂沓之盛世。拿破之于恶灭，阿拉非之忧于息，与三坚守，或过访之好事者，道当短刀匹马驰骋中原，席卷欧洲，且战海，一身叱咤万国震恐之丰功。伟出而拍岸，继而伏壁，终而揽镜。呜呼，面皴齿净，白发银发，颓然矣。逝者，舍忧郁之外无心事，舍悲惨之处无天地，舍颓唐之外无日月，舍叹息之外无音声，舍呆死之外无事业。美人豪杰且然，而况寻常者耶？生平亲友，皆在虚目，起居饮食，待命于人。今日且过，黄之他日。今且过，黄旭明。普天下灰心短气之事，未有甚于大者。于此人也，而欲望以拿云之手段，回天之势功，挟山超海之意气，能乎能？呜呼！我中国其果大矣乎？乎今日以止仇袭，唐虞三代，何之志志？秦皇汉武，何之雄杰？汉唐之文学，何之盛？康干坚之武功，何之玄赫？史家所铺叙，词章家所讴歌，何亦非我国名少时代美景赏心事之沉积哉？而今颓然矣。昨日歌五成，明日歌十成，处处却熟尽，夜夜鸡犬惊。十八之土地财产，以为人怀中之肉，四百兆之父兄子弟，以为人住籍之奴，所谓大驾作商人富者耶？呜呼！
平君莫话当世，憔悴韶光忍看。楚囚相对，岌岌顾影，人命为浅，朝绿系。国为呆死之国，一国之民为呆死之民。万世复之和，宜平人。作亦贺足怪。任公曰：我中国其果大矣乎？是今日全地球之一大问题也。如其大也，则是中国为过去之国，即地球上昔本有此国，而今见思灭，他日之命运殆将尽也。如其非大也，则是中国为未之国，即地球上昔未现此国，而今见发达，他日之前程且方长也。欲断今日之中国为大耶？为少耶？则可先明国字之意义。夫国也者，何物也？有土地，有人民，以居于其土地之人民，而治其所居之土地之事，自治法而自守之。有主权，有服从，人人皆主权者，人人皆服从者。夫如是，斯谓之完全臣之国。地球上之有完全臣之国也，自百亿也。完全臣者，壮之士也。未能完全臣而渐近于完全臣者，少之士也。故吾的一言矣。断之曰：欧洲邦在今日为壮国，而我中国在今日为少国。夫古习之中国者，虽有国之名，而未成国之行也。或为家族之国，或为酋长之国，或为诸侯封建之国，或为一王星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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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之国。虽种一要之，其余国家之体质也，有其一部而缺其一部。正如婴儿自胚胎以气成童，其身体之一二观之先长成，此外则全体虽粗具，然未能得其用也。故唐于以前为胚胎时代，殷周之际为乳哺时代，由孔子而至于今为童子时代，逐渐发达，而今乃始将入臣童以上少之戒焉。其长成所以是支持者，则待之民贼有致其身机者也。譬由童多病转态，或且以其死期之将至焉，而之皆由未完成未成也，非过去之未而未之未也。且我中国仇袭，常有国家灾，过有朝廷耳。我皇帝子孙具足而居于此地球之上者既千，而问其国之为何名，则无有也。夫所谓唐、虞、夏、商、周、秦、汉、魏、晋、宋、齐、陈、隋、唐、宋、元、明、清者，则皆朝民耳。朝野者，一家之私产也；国也者，人民之公产也。朝有朝之少，国有国之少。朝与国既物，则能以朝之少而只为国之少名矣。文、武、陈、康、周朝之少时代也。忧、利、还、难，则其时代也。高、文、景、武、汉朝之少时代也。元、平、桓，则其时代也。自于朝，莫有之。凡此者，未为一朝廷之也则可，未为一国之也则可。一朝廷之且死，由一人之且死也，于无所谓中国者何与焉？然则无中国者，前此尚未出现于世界，而今乃始萌
牙云耳。天地大矣，前途矣，美哉我少中国乎？马至泥者，亦大三杰之魁也。以国事被罪，逃窜邦，乃创议会，名曰少议大。举国之事，云勇勿及以应之。促乃光旧物，始义。大为欧洲之一雄邦。夫义大者，欧洲之第一大国也。自马王后，土地于教皇，政权归于奥国，待所谓而兵于死者矣。而得一马制泥，且能举全国而少之，况我中国之时为少时代者耶？堂堂四百余州之国，土四百余兆之国民，遂无一马制泥其人者。公自珍视之极有诗一章，题曰：能攻少，吾常爱之而有，为乎其用意之所存。我国民而自谓其国之大也，思果大矣，我国民而自知其国之少也，思乃少矣。昔晏有之曰：有三岁之翁，有百岁之童，然则国之少，又无定行，而时随国民之心以为消长者也。吾乎马至泥之能国少也，吾又乎我国之官士民能国大也。吾为此惧。夫以如此壮浓郁翩翩绝世之少中国，而使欧西日本人为我为大者何也？则以我国权者皆朽之人也。非呕几十八股，非血几十白折，非当几十刹，非挨几十缝，非递几十手本，非唱几十诺，非磕几十头，非请几十安，则必能得一官，进一职，其内任卿二矣。上外任监司以上者，百人之中，其五官备者，待九十七人也。非眼盲则耳，非手颤则足跛，否则半身碎也。彼其一生饮食不视听言语，尚且能自须三四人左右扶之捉之，乃能日于此而乃欲则之以国。是何无木偶而使至天下也？且彼辈者，自其少壮之时即已知。亚细亚、欧巴为何处地方？汉祖唐宗室那朝皇帝，犹嫌其顽钝腐败之末，真其疾，又必搓磨之，陶冶之，呆其脑髓以和，血管以气息奄奄，与鬼未临之时，然后将我二万山河、四万万人命，一举而毙于其手。呜呼！大帝国，臣哉其大也！而彼辈者，积其十之八股，白折，当差，挨奉，守本，唱，磕头，请安，千辛万苦，千苦万辛，乃使得此红顶花。临之服色，中堂大人之名号，乃出其全副精神，竭其毕生，以保持之。如彼起而一定，虽轰盘旋其顶上，而手犹紧抱其荷包，他是非所故也，非所知也，非所闻也。于此而告之以亡国也，瓜分也，彼乌从而听之，乌从而信之。即使果亡矣，果分矣，而吾今七十矣，八十矣，但求其一内洋人强盗起，我已快活过一世矣的矣，则割三头之土地奉身贺敬，以换我几个衙门，卖三几百万之人民作仆卫奴，以赎我一条命，有何可，有何难办？呜呼！今之所谓后臣
将者，其修身其家治国平天下之手段皆具于是矣。西风一夜催人雕尽朱颜白尽头，始走无常当医生，携催命符以祝寿，皆呼痛哉。以此为国，是安得且死，且无恐其位及遂而伤也。任公曰：造成今日之大中国者，则中国朽之冤业也。至出将之，少中国者，则中国少之责任也。彼朽者何足道？彼与此世界作别之日远矣，而我少乃心而与世界未缘。如旧屋者然，彼明日将迁居他方，而我今日始入此世处。将迁居者，爱护其窗笼，节制其庭五俗人横情，亦贺足怪。我少者，前程浩浩，后顾茫茫。中国而为牛为马为奴，则烹鸾垂鞭之残酷，唯我少当之。中国如称霸宇内，主蒙地球，则指挥顾盼之尊荣，唯我少享之。与彼气息奄奄，与鬼未临者何与焉？彼而默然置之，犹可言也。我而默然置之，可言也。使举国之少而国未少也，则无中国未未之国，其进步未可也。使举国之少而亦未大也，则无中国未过去之国，其思亡可翘足而呆也。故今日之责任在他人，而权在我少。少智则国智，少富则国富，少强则国强，少独则国独，少自由则国自由，少进步则国进步，少胜于欧洲则国胜于欧洲，少雄于地球则国雄于地球。红日初升，其道大光，何出夫一泻汪洋，前腾渊爪飞扬，乳虎啸谷，百兽震惶，鹰隼试翼，风尘翕张，奇花初胎，郁郁惶惶，干将发行，有作其芒，天戴其苍的其黄，纵有千古，横有八荒，前途似海，日方长，美哉我少中国，与天壮哉我中国少，与国无疆。选自《引兵士合集》。日本人称呼我们中国，亦称作大帝国，再称还是大帝国。这个称呼大概是承袭赵翼欧洲西方人的话，真是实在可叹呐！我们中国果真是大帝国吗？任公，这是魔化，这算魔化。在我心中有一个少中国存在。要想国家的与少，请让我先移人的与少。人常常喜欢回忆过去，少人则常常喜欢考虑将。由于回忆过去，所以产生之心，由于考虑将，所以产生希望之心。由于所以保守，由于希望所以进取。由于保守，所以永远成就，由于进取，所以日日新。由于回忆过去，所有的事情都是他已经经的，所以只知道照惯办事。由于思考未各种事情都是他所未经的，因此常常敢于破格。人常常多忧虑，少人常常喜欢。因为多忧愁，所以容灰心，因为要
所以产生旺盛的生气，因为灰心，所以怯懦，因为气盛，所以豪壮，因为怯懦，所以只能苟且，因为豪壮，所以敢于冒险，因为苟且因循，所以必定使社会走向死亡，因为敢于冒险，所以能够创造世界。人常常厌世，少人常常喜欢任事，因为厌于世，所以常常觉得天下一事情都无可作为，因为好任事，所以常常觉得天下一事情都无可为。人如夕阳残照，少人如巢序出阳，人如受疾的牛，少人如出生的虎毒，人如坐僧，少人如飞侠，人如释义的字典，少人如活泼的戏文，人如抽鸦片洋烟，少人如喝白的酒，人如告别心向黑暗坠的陨石，少人如海洋中断增生的珊瑚岛，人如埃及沙漠中处的字塔，少人如西伯雅断延伸的大铁，人如秋后的树，少人如春前的青草，人如死海已聚水成大泽，少人如长江涓涓出发源。这些是人与少人性格同的大致情况。任公人固然有这种同，国家也应当如此。任公人悲伤的大雅，浔阳江头琵琶，震荡明月萦绕着空船，枫树在秋风中瑟瑟作响，青背的像铁，在似梦非梦的朦胧之时，回想当在长安繁华的红尘中对春花赏秋月的美好意趣，清的长安太极兴庆宫内，满头白发的宫娥在结花如穗的灯下，三三五五相对而坐，谈开元天宝间的往事，普当圣宫内的霓裳羽衣区，在长安东门外种瓜的赵平，对着身边的妻子戏逗自己的孩子，回忆敬畏森严的侯门之内歌舞杂踏明珠撒的盛况，拿破被放到厄尔巴岛，阿比被幽禁在斯卡，与三个看守的狱或者前拜访的好事的人谈，当配着短刀独自骑马驰骋中原，席卷欧洲大地，浴血奋战在海港，大一声喝，万国震惊恐惧的丰功伟业，起初高兴的拍桌子，继而拍大腿感叹，最后持镜自照，真可叹啊，满脸皱纹，牙齿尽，白发正堪一把，已颓然衰。像这些人，除忧郁以外没有别的思绪，除悲惨以外没有其他天地，除萎靡症以外没有其他精神寄托，除叹息以外没有别的生息，除等死以外没有其他事情。美人和英雄豪杰尚且如此，何况平常常无畏之辈呢？生平的亲戚朋友都已入于坟墓，日常起居饮食依赖于别人，今日得过且过，匆匆哪知他日如何，今得过且过，哪有闲暇去考虑明普天之下人灰心丧气的事，没有甚于大的。对于这样的人，而要希望他有上天揽云的手段，扭转乾坤的本邪山跨海的意志气概，能还是能，真是可悲呐！我们中国果真已经是大帝国吗？站在今天已纵览往昔尧舜和夏商周三代，
是何等美好的政治，秦始皇汉武帝是何等的英雄豪杰，汉代唐代以的文学是何等的心繁盛，康熙干坚的武功是何等的盛大显赫，史家所铺叙记载的，文学家所尽情讴歌的，哪一样是我们国民少时代的美景赏心事的成绩呢？而今颓然衰，昨天割去五座城，明天又割去十座城，处处穷的鼠雀踪影，夜夜扰的鸡犬的安，全国的土地财产已成为别人怀中的肥肉，万富兄同胞已成著名于他人户册上的奴，这难道就像大驾坐商人富的人一样吗？可悲呐，请君莫当世，衰憔悴的光阴忍目睹，像束手呆臂的楚囚相对，孤单的自顾垂危的身影，性命显微，可谓朝宝戏。国家成为等死的国家，国民成为等死的国民，万事已到无可和的地步，咦，都听凭他人做，也没有魔值得奇怪的任功，我们中国果真是大帝国吗？这是今天地球上的一大问题。如果是大帝国，那么中国就是过去的国家，即地球上原就有这个国家，而今渐渐消灭，以后的命运大概也差多快完结。如果是大帝国，那么中国就是魏的国家，即地球上过去从未出现这个国家，而今渐渐发达起，以后的前程正日方长。要想判断今日的中国是大还是少，则可先清国字的含义。所谓国家到底是魔呢？那是有土地有人民，已居住生息在这片土地上的人民，治他们这块土地上的事情，自己制定法而自己遵守它，有主权有服从，人人是有主权的人，人人又是遵守法的人，如果做到这样，这就可以称之为名副其实的国家。地球上开始有名副其实的国家，只是近百亿的事。完全名副其实的是壮的事情，未能完全合格而渐渐演进成名副其实的是少的事情。所以我可以用一话判断他们，欧洲国今天是壮国，而我们中国今天是少国。大凡古代中国虽然有国家的名义，然而并未具备国家的形式，或是作为家族的国家，或是作为酋长的国家，或是作为封建诸侯的国家，或是作为一王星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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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国家。虽种一样，总而言之，他们对于国家应具备的体制，都是有其中一部分而缺少另一部分。正如婴儿从胚胎变成儿童，他身体上一种肢体器官先开始发育形成，此外的部分虽已基本具备，但尚未能得到他的用处。所以唐虞尧舜以前为我国的胚胎时代，殷周之际为我国的乳哺时代，从孔子而直至现在是儿童时代，逐渐发达，至今才开始将进入儿童以上的少时代。他的发育成长之所以如此迟缓的原因，世代的民贼阻碍遏制他生机的结果，犹如同多病反而向衰的样子。
有的甚至怀疑他死期就要到，而知道他全是因为没有完全成长，没有名副其实的缘故。这是针对过去的，而是放眼未的。况且我们中国的过去哪曾出现过所谓的国家呢？过仅仅有过朝廷吧。我皇帝子孙具足而居，自于这个地球上既有千然而问一问这个国家叫魔名称，则竟没有名称。前所谓唐、虞、夏、商、周、秦、汉、魏、晋、宋、齐、陈、隋、唐、宋、元、明、清的，都是朝廷的名称吧。所谓朝廷，乃是一家的私有财产。所谓国家，乃是人民公有的财产。朝代有朝代的与少，国家也有国家的与少。朝廷与国家既是同的事物，那么能以朝廷的少指代国家少的道就很明白。文王、武王、成王、康王时代是周朝的少时代，至幽王、厉王、桓王、赧王时代就是周朝的时代，高祖、文帝、景帝、武帝时代是汉朝的少时代，至元帝、平帝、桓帝、帝时代就是汉朝的时代。自汉以后各代没有一个朝代具有少时代和时代的，凡此种种称为一个朝廷化是可以的，称为一个国家化就可以。一个朝廷衰将死，犹如一个人衰将死一样，与我所的中国有魔相干呢？那么我们中国只过以前尚未出现在世界上，而今才刚刚开始萌芽吧。天地是多么广大呢，前途是多么阔呢，多么美呀，我的少中国。马志尼是义大三杰中的魁首，因为国家的事被判罪逃窜到其他国家，于是创一个会叫做少义大，全国有志之士向云涌物即一般回应他，最后终于统一新旧邦，使义大成为欧洲一大强国。义大乃是欧洲的第一大帝国，自从马帝国灭亡后，全国土地属于教皇，政权却归之于奥的，这大概是所谓衰而濒于死期的国家。但产生一个马志尼就能使全国变成少义大，何况我们中国确实处在少时代呢？堂堂四百多个州的国土，然有四万万国民，难道就能产生一个像马志尼这样的人物吗？龚自珍诗集中有一首诗，题目叫《能工少》。我曾经十分爱他，喜欢体味他用意的所在。我们国民自己的国家是大的话，那果真成大；我们国民自己了解自己的国家是少，那真是少。西方有民间谚语，有三岁的翁，有百岁的儿童，那么国家的与少又无确定的形态，而实在是随着国民人心的变化而增减的。我既看到马志尼能使他的国家变成少国，我又目睹我国的官世民能使国家变成大帝国，我为这一点感到恐惧。像这样壮浓郁风优美举是无双的少中国，竟让欧洲和日本人称我们为大帝国，这是为魔呢？
这是因为掌握国家大权的都是朽之人，非得吟诵几时八股文，非得写几时的考卷，非得当几时的差事，非得熬几时的俸给，非得递几时的名帖，非得唱几时的诺，非得磕几时的头，非得请几时的安，否则必定能得到一官，提升一职。那些在朝中任正副部长以上，外出单任监司以上官职的100人当中，其中五官权的大概有97人，是眼瞎就是耳，是手打战就是脚瘸跛，再就是半身风瘫，他自己自身的饮食走，看东西，听声音，话尚且能自己处，必须由三四个人在左右扶着他，斜着他，才能过日子。像这样而要叫他担负起国家大事，这与竖起无木偶而让他们治天下有模样呢？况且那些家伙自从他少壮的时候就本已知道亚细亚、欧巴是魔地方，汉高祖、唐太宗是哪一朝皇帝，还嫌他愚笨，僵化腐败没有到达极点，又必定要去搓磨他、陶冶他，等他脑髓已经干涸，血管已经堵，气息奄奄，与死鬼作邻居之时，然后将我20,000-30,000人命一举而交付在他手中，真可悲呐！大帝国确实是大呀，而他们那些人积聚自己几十的八股、百折、当差、iPhone、手本、唱诺、磕头、请安，千辛万苦，千苦万辛，才刚刚得到这个红顶花翎的官服、中堂大人的名号，于是使出他全副的精神，用尽他毕生的以保持他。就像那乞丐道子一定，虽然轰的响盘旋在他的头顶上，而双手仍紧抱着他装钱的囊袋，其他的事情就是他想顾及，是他想知道，是他想听到的。在这个时候你告诉他要亡国，要瓜分，他怎么会跟从你听这些消息，怎么会跟从你相信这些消息？即使果真亡，果真被瓜分，而我今已70岁80岁，但只求这一之内，洋人强盗起，我已快活得过一世。如果的已，就割让三个的土地，双手献上以示恭贺敬，以换取我几个衙门，卖几百万人民作为仆人奴，以赎取我一条命，有魔可有魔难办，真是可悲呐！今天所谓的后陈姜他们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的手段，全都在这西风一夜催人雕尽朱颜白尽头，让走无常当医生，携着催命符以祝寿，爱人悲痛呐！以用这样的办法统治国家，这哪能而将死呢？甚至我怕他未到岁就夭折任功，造成今天衰腐朽中国的，是中国衰腐朽人的罪孽；创建位的少中国的，是中国少一代的责任。那些衰腐朽的人有魔可的，他们与这个世界告别的日子远，而我们少才是心病将与世界结缘。如租赁房屋的人一样，他们明天就将迁到别的地方去住，而我们今天才搬进这间屋子居住，
将要迁居别处的人，爱护这间屋子的窗户，清扫至这间房舍的庭院走，这是俗人常情，又有么值得奇怪的？至于像我们少人，前程浩浩远大，回顾阔深远，中国如果成为牛马奴，那么烹烧、宰割、鞭打的残酷遭遇，只有我们少承受。中国如果称霸世界，主宰地球，那么发号施左顾右盼的尊贵光荣，也只有我们少享受。这对于那些气息奄奄将与死鬼做邻居的朽有魔关系，他们如果漠然对待这一问题还可以的过去，我们如果漠然的对待这一问题就过去。假如使全国的少果真成为充满朝气的少，那么我们中国作为卫的国家，它的进步是可现的。假如全国的少也变成衰腐朽的人，那么我们中国就会成为从前那样的国家，它的灭亡久就要到。所以今天的责任在别人身上，全在我们少身上。少聪明，我国家就聪明；少富裕，我国家就富裕；少强大，我国家就强大；少独，我国家就独；少自由，我国家就自由；少进步，我国家就进步；少胜过欧洲，我国家就胜过欧洲；少称雄于世界，我国家就称雄于世界。红日刚刚升起，道充满霞光，黄河从地下冒出，汹涌奔泻，浩浩荡荡，钱从深渊中腾跃而起，它的爪舞动飞扬，小虎在山谷吼叫，所有的野兽都害怕惊慌，雄鹰隼鸟振翅欲飞，风和尘土高卷飞扬，奇花刚开始运起蓓蕾，灿明茂盛茁壮，干将见心魔，闪射出光芒，头顶着苍天，脚踏着大地。从纵的时间看有悠久的史，从横的空间看有阔的疆域，前途像海一般宽广，为的日子无限远长。美乃我的少中国，将与天地共存；雄壮乃我的中国少，将与祖国万寿无疆。曹旭。